168元一位的鳗鱼烧鸟寿喜锅自助，如何吃回本？不是烧烤吃不起，是烧鸟自助更有性价比。今天就实现鳗鱼自由。Hello， 这里真我下班了。为了庆祝又有新工作了，今天准备去试一下鳗鱼烧鸟寿喜锅的自助，庆祝一下。其实开工很久了，只是今天想吃自助了而已。好了，我已经到了。你好，有人吗？有人吗？有人吗？你好，这边一位吃自助，可以拍摄吗？可以做得到。点冰点酱点到哪个行哪个？做这个吧。需要喝血啊，好。我们还带了3个大蒜，配着吃的解腻。这个小坑还怪舒服的嘞。好了，我已经进来了，咱们扫码点单，限时2小时。寿喜锅和泡菜锅哪个好吃？选个寿喜锅吧，比较经典。肥牛来3份，上脑来1份，再来个小番茄开胃。章鱼小丸子、土豆泥、日式鸡块这个好吃。有没有吃过提灯的？先点1份尝一下。鸡肉丸子来2份，烤鸡胗、鸡腿肉1份，优质蛋白。五花肉来2份，咱们争取每样都点1份。黑虎虾来2份，这个明太子西葫芦好好吃。鸡横膈膜、烤京葱鸡肉串，鸡皮来1份，鸡软骨嘎嘣脆来4份，鸡中翅1，猪颈肉好吃来3份，牛肉串也好吃，杏鲍菇也好吃，反正什么都好吃。烤活鳗咱们先来3份尝尝，然后选饮料，科尔必斯、红西柚汁、金桔柠檬。下单成功，坐等开吃。可以看得出来我已经很饿了，因为上一顿还是在上一次。咱们先来调个小料，鱼生寿司调料味儿，然后这里面是辣椒粉，撒在烧鸟上吃的，还有一个芥末酱。我也没点寿司，那我调这个料干嘛？谢谢。开胃小咸菜，尝个这个小番茄开胃，而且还扒了皮的。哇，好甜！是用美酒泡的。用美酒泡的。啊，里面还放梅。怪不得这么好吃，甜丝丝的，没有一点酸味儿。在嘴里爆汁儿，好解腻啊！爱吃土豆泥的请举手。入口绵绵冰冰的，里面有一点微微的黑胡椒，增加一点咸味，很像在吃一道甜品。科尔必斯干杯。好喝，酸酸甜甜的。寿喜锅开了，先把这4道牛肉放进去炒一炒。牛上脑，肥牛，我爱肥牛。稍微烫一烫，它变色了就可以吃了。满满当当一小盘的肉，打2个无菌蛋。看我来单手敲一个，单手不行。哦吼。再敲一个，把它咯楞咯楞。第一口先吃肥牛，给这个小肥牛泡个鸡蛋浴，一看就非常的丝滑。先尝一口，鸡蛋的蛋香，然后带着那个寿喜锅甜甜的味道，嘎嘎香。再来一小撮肉，这个牛肉是嚼到嘴里越嚼越香的那种。鸡蛋液滑滑的，牛肉嫩嫩的，它这是无菌蛋，没有什么蛋腥味儿。接受不了这种没煮熟蛋的宝贝，其实空口吃也很好吃。上菜了，上菜了，先上了这么一小点，其实这样也挺好的，这样就不用我们怕上的多了，然后后面的都冷了不好吃了。爱吃提灯的请举手，我相信这里应该没人会举手吧。来一口吧。其实就是那种生鸡蛋液的味道，旁边那个肉挺嫩的，咬开之后直接在嘴里爆开了，反正就是很微妙，我感觉我接受不了。我最爱的掌中宝我又吃上了，还是肉好吃。外面软软嫩嫩的，里面这个圆圆的脆脆的，这个口感超级好吃啊！忽然之间又上了这么多，我感觉我又吃不过来了。尝一下这个吧，也不知道叫啥，反正外焦里嫩的，外面这个皮焦焦的，里面的鸡肉超级嫩，然后刷一层甜甜的酱，好好吃啊！鸡肉里面还带一点汁水，猪颈肉，外面看不出来它那个焦脆感，但吃到嘴里是那种焦焦的，然后里面嫩嫩的。五花肉是这种肥瘦相间的，3肥7瘦，属于那种越嚼越香的。上面撒了辣椒粉和黑胡椒，但它这个辣椒不辣。其实我觉得烧鸟跟烧烤很像，但它没有烧烤那个炭香味。
鸡肉丸子，里面还是带脆骨的，外面刷了一层甜甜的酱，里面嫩嫩的，还能爆汁儿。这个在便利店得卖个5、6块钱，你多吃几串就能回本了。我周围没有一个人，就这个环境很安静，喝着饮料，吃着烧烤，感觉好幸福啊！打开我的《甄嬛传》，赶紧把我这个小盘子再填满。牛肉串是这种肥瘦相间的。哎，刚刚有一颗牛油嚼不动，然后我使劲一嚼，那个油脂直接爆到嘴巴里了，好香！但它这个牛肉有点老了，但它这个肥油挺香的。它这个鳗鱼是这样的，穿成串儿的，我以为是摆盘的那种。先尝一个。鳗鱼这个皮第一口是脆的，嚼到后面是糯糯的口感，鱼肉很嫩，没有刺，而且这个酱是甜甜的，黏戳戳的酱汁儿，甜丝丝的。烤京葱鸡肉串，这个应该一口一个。它这个汁水超级充足，尝一下这个红柚汁儿。没有那个乳酸菌好喝，没啥甜味，还有点涩涩的味道。鸡横膈膜，它第一口就是让你感觉，这是啥呀？嚼到后面就会觉得越嚼越香，它是嫩嫩的口感，还带一点脆脆的感觉。这个是我烧鸟里最爱的素菜，明太子西葫芦。巨好吃，这个酱是咸咸的，上面还撒这种咯吱咯吱的小鱼籽。这个西葫芦的水分超多，就好像在喝水一样。好爱这个酱啊！鸡胗，烤的挺嫩的，甚至还有点生，有点淡了，我自己搞一点辣椒粉尝一下。增香了许多，它这个辣椒粉很香，有种方便面调料里面那个味道。杏鲍菇，Q 弹嫩，超大的香菇，爱吃香菇的姐妹一阵狂喜。炸鸡。炸得很香，外面这层面糊炸得特别脆，里面的鸡肉挺嫩的，上面这个酱是那种甜咸味的。我对这种外焦里嫩的东西没有什么抵抗力。尝一下这个金桔柠檬，这个好喝。心形的章鱼小丸子，尝一小个，好像吃出来一个小小的一个小猪。咱们第一轮已经结束了，然后第二轮只挑我们喜欢的吃。我又点了4份这个小番茄，特别清爽解腻，冰冰凉凉的。剩下3个我们吃肉的时候再吃。我又点了4份牛肉，把它下进去，一座牛肉小山。接受不了无菌蛋的姐妹，其实空口吃都好吃，它会带一点寿喜锅那个甜丝丝的味道。希望大家跟真真一样，不管工作到多晚都要按时吃饭。人是铁，饭是钢，一顿不吃饿得慌。随机尝顾一个爱吃牛肉的你，一吃一个不吱声。不是烧烤吃不起，是烧鸟自助更有性价比。鸡肉小丸子，外焦里嫩的，真的超好吃。一小把的烤鳗鱼，肉眼可见的嫩。烤鳗鱼当面条吃，不用吐刺的鱼肉就是好。鸡软骨，裹满这个辣椒粉超好吃。之前吃烧烤的时候，因为它很贵，不敢多点，所以觉得它很好吃。现在一次性能点那么多，吃多了还挺费腮帮子的。鸡肉小串需要葱和鸡肉一起吃掉。谢谢。不客气。今天最后的一份1000块钱。啊，谢谢。不客气。最后的一份给我了。
像不像一个棒棒糖？我爱西葫芦。觉得烧的太油、味道太重的宝贝应该挺喜欢吃这个的。整体来说，这家店的餐品不是很多，但是每样都挺精致，味道还可以。然后大家觉得我这一顿回本了吗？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你的观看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